这颗天马冰的树枝，这一枝呢长在背上啊，一个背枝，这一枝呢树枝过低，基本上都不是我想要的位置。铁马冰据说是下山石，就是下山装是很难种活的，但是一旦种活以后呢，它的生命力是非常的强的。很多铁马冰从山上下来就自身带有舍利岗，而且舍利岗都非常的漂亮，因为它的木质比较坚硬，所以舍利呢也不太容易腐烂。这棵经过修剪呢，剪去了大部分的枝条，也就是说我们在下山装的养护的阶段呢，就一定要把出枝位给定好。不然后期改做的时候，确实是非常的可惜。我建议新手朋友们可以从半成品开始进行学习修剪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分享到这里，请你帮我点个赞。我是李向路，我们明天再见。今天修剪的这一棵是小石槠，小石槠在云南是比较常见的，春天开白花，结果是绿色，然后变成红色，再变成黑色，从花型、果型到叶型，我认为是非常适合用于做盆景素材的一个树种。它的木质非常坚硬，而且会长有六包。云南人非常喜欢用小石槠来做一些雕刻件、把玩件。随着把玩的时间变化呢，它的木质会变得像红木一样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细腻。现在的这张图片是2017年7月份拍摄的，当时它的飘枝只有不到筷子那么粗。经过5个月的时间，已经有了一定的造型。我们做的盆景不一定说一定要有多漂亮多好，但是整个过程我觉得是非常享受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请你帮我点个赞，我们明天再见。